12月12日是2020年春运火车票开售的日子，也是中国首个电子客票春运潮。当天上午，记者来到北京西站探访电子客票的使用情况。北京西站售票车间书记李宪庆告诉记者，今年将有许多旅客购买到无纸化的春运火车票。电子客票的购买方式和过去纸质票并无区别，如果所购买的车次支持电子客票，购得的车票便会是无纸化形式。电子客票是不需要打印的，如果您不需要报销凭证，也不需要乘着信息单的话，是不需要打印的。凡是购买电子客票的都会接收到短信的推送，短信推送上会有详细的信息，您乘车的相关信息。李宪庆提到的报销凭证，乍看和纸质车票十分相似，但细看会发现上面没有印刷具体的座位信息，却多了一行字，仅供报销使用。旅客凭购票时使用的身份证件乘车，凭报销凭证报销。除此之外，如果有需要，还可以自行打印购票信息单。为了方便旅客使用电子客票，车站内的设施都进行了相应的升级。使用电子客票的闸口不再设有纸质票的投入口，而全部换成了可读取身份证的闸机。站内设置了3处购票信息单自助打印机，旅客们熟悉的取票售票机也进行了相应升级。如果您购买的电子客票，您需要打印乘车信息单和报销凭证的话，在自助取票机、售票机上就可以进行打印了。不过，记者在现场看到，许多旅客对电子客票并不熟悉，依然向站内工作人员求助，希望取得纸质车票。李宪庆认为，改变旅客出行习惯还需要一定时间，在此期间，他们会通过各种宣传方式来进行引导。我们安排了志愿者在客流高峰期，在自取机上协助旅客打印报销凭证或者乘车信息单。另外呢，我们也制作了一些标识引导，在更加醒目位置方便旅客能够进出站。李宪庆提醒，春运期间车站内客流量较大，购买到电子客票的旅客可以直接刷证件上车，不用再进入售票厅取票，且在发车后30天内都可以在车站指定窗口打印报销凭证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